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教大家呢如何画出一个清透水感的腮红。那首先呢，将腮红霜放在手背上，那用手指呢均匀的温热它，再将温热的腮红霜呢点在笑肌处，再用手指轻点在颧骨上，让妆感笑起来更有甜蜜感。那再来呢，我们用海绵呢，用点压的方式呢推匀它，让笑肌呢的颜色呢看起来更自然。最后呢，我们用透明的蜜粉呢，在眼下三角的位置呢，轻轻的刷上去，可以让腮红呢看起来更加的透亮。